全部已经写完了吗？嗯。明天不来吗？明天不来。来嘛，陪我们一起嘛。是不是啊？陈一桃浩，一起嘛，是吧？就剩我跟老板娘两个了。哎呀，你在这里是吧？我跟老板娘两个在这里，万一看不顺眼要打架，还有个人扯一扯嘛。打赢老板，打赢老板娘吗？我打不赢，他一巴掌呼过来，我不知道往哪里躲。主要是我这么多货搞不完，知道吧？明天还要他们来帮帮忙，是不是？早点搞完，早点放假。是吧？对，我们是最后一批在这里坚持的。我们每天晚上12点呢，还有最后两三个人呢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是吧？帮我搞完，晚上吃个饭，很简单的，是吧？那明天我也努力一点哦。对对对，你也努力一点，然后帮忙一起搞。还有140条啊，那也差不多了。明天要是把一天买一个大人500件嘞。明天一天差不多了。你看200多。他做200套，三天，反正有几千块钱了。嗯，是啊，你看别人回去了，人家回去了你还赚几千块。是啊，别人回去了，你还在这里赚了几千块钱。其实也没有做多久哈，然后慢慢去青号走，我们也才做3天。对，3天，主要是后面做熟了就会快一点点。对，熟了快一点。嗯，搞完了是吧？一点没，那赶就被下午了，一点没事，你刚才一点都没事。出货了，出货了，这最后几批货出完就可以休息了，放假了，回家了。